基隆市中山区复兴路212巷在前两天因为施工单位不小心挖破瓦斯管线，导致瓦斯外泄，情况一度紧张，消防局也立刻派人到现场警戒，幸好事态没有扩大，包括中山区市议员宋伟立、施伟正以及张炳军等人都到现场关心，也要求管线单位应该依照相关地下管线图资来进行开挖，避免再次发生类似的情况。在未来不管是哪个单位来换管线的时候，就是要限制它的投资，以便下一次某个单位要来换管线的时候，还有投资可做参考。这件事情跟我们前几天遇到在中和路上中和国小前方有水管被误挖挖破一样的事情，就是相关的管线单位都应该要清楚的按照管线的分配分布以及它的埋设高低都要做出相关的规划。这件事情凸显了我们基隆在过去地下埋设管线方面没有严格的管理，未来希望我们公务有关单位能够来统合我们所有的管线单位，一并来讨论一下，当未来我们的管线分布是不是应该要有清楚的指示。中山区复兴路大概206号的位置，在我们德和里里面会堂前有发现的瓦斯管外泄，那现场其实呈现了浓浓的瓦斯味，那我们的消防局也紧急疏散这附近的居民，那现在新隆瓦斯也持续的在抢修中，希望能赶快找出开关，先把瓦斯关掉，避免灾害有持续的扩展。那我也会持续来关注现场状况，来为大家守护我们大家居住的安全。议员认为，先前管线单位施工时挖破自来水管线也是类似的情形，因此要求市政府务必要求管线单位施工时特别注意，才能减少意外发生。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